是什么？没错，猪眼睛。讲道理，作为一名美食博主，我从来都没有想过我会去吃猪眼睛。直到前段时间，我看了一个美食节目，一名男子吃猪眼睛吃的汁儿水四色。来看一下名场面，是撒尿牛丸的100倍。怎么样？是不是非常秀？说实话，看那个美食节目的时候，我看他们吃猪眼睛，我的内心是非常排斥的，我一点都不想尝试它的味道。直到看到这个名场面，我他丫的居然流口水了！没办法，那这个猪眼睛今天务必试一下。烧烤的，这里面总共是10个猪眼睛，哦，还有一层塑料袋。啊！哎呀呀呀呀！哎呀！1、2、3、4、5、6、7、8、9、10，刚好10个，咱们给它串起来。哇，这个猪眼睛摸起来手感真的是 amazing， 软软的，很有弹性。我这一戳进去会不会直接爆浆啊？好了，串好了，拿去洗一下，然后直接烤。先刷点油啊。据说烤这个猪眼睛是非常有技巧的，不能让它温度过高，因为温度过高的话，里面的汁水会直接爆出来，要勤翻面。好了，朋友们，这个猪眼睛已经烤好了。虽然说不知道它好不好吃，但是我敢保证它肯定是熟了。这个猪眼睛呢，它刚烤好的时候你不能立马吃，因为如果立马吃的话，里面的汁水会烫到你，怀疑人生。所以呢，这个猪眼睛我已经放了一段时间了，应该是不会被烫到了。来尝试一下。好了，现在让我忘记掉它是猪眼睛。不是猪眼睛，不是猪眼睛。烧好的那种孜然的味道特别重，然后这个猪眼睛呢，好像里面的汁水不是特别多，到嘴巴里面没有那种爆浆的感觉。羊腰子，羊腰子，羊腰子，羊腰子。羊腰子。哇！汁水直接爆到我手上了，这个眼睛，这个汁水怎么是黑色的？哇，说实话，这个味道是非常不错的，但是我内心就是无法接受它是猪眼睛。其实没有那么夸张了，关键是这个猪眼睛你不能立马给它吞下去，你得在嘴巴里面给它搅烂一会儿，因为它这个猪眼睛边上有很多那种可以让你咬的咯吱咯吱咯吱的那种筋。哇，吃了2个还没有爆浆的感觉，2口一头猪，挑一个比较大一点的，这个看起来还是比较丰满的。其实这个猪眼睛它没有任何的腥味，烧烤的猪眼睛呢，到嘴巴里面整个就是那种烧烤的味道。再吃最后一个，刚刚那个说实话也没有爆浆的感觉。本来一切都是很稳的，就是到那个眼浆流出来的时候，它全部到我手上了。然后我就看到那个眼浆里面黑黑的东西，然后我在这一边嚼，突然又反胃了。哦，
烤这个猪眼睛，那个签子不能穿透猪的眼睛，那个签子必须得穿过肥肉，要不然那个眼浆会流出来。好吧，那么最后总结一下这个猪眼睛吧。总的来说，我觉得这个猪眼睛它其实并不难吃，完全没有那种腥味，然后吃起来的口感呢，有点像那种牛板筋。好了，那么今天视频到这里差不多结束了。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赞、评论、跟。